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脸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第一集，西瓜现阶段重心是中视频，所有西瓜视频的业务都将围绕着这一中心持续集中的投入。西瓜视频总裁任立峰告诉盒饭财经 ID， Dexion 中视频领域或将是下一片创作蓝海。不同于短视频和长视频领域的寡头格局，中视频正在进入一个战国时代。视频赛道新的供需不平衡早就产生，补贴20亿是西瓜视频找到的关键按钮。事实上，中视频的概念是新，但中视频这条赛道和其中的玩家一直都存在。西瓜视频和 B 站两个职业玩家外，短视频、长视频、直播等平台都在布局中视频。抖音、快手从15秒延长至3分钟，今日头条、微信视频号、微博、手机百度、小红书等平台中也含有中视频。另外，10月中旬，虎牙斗鱼合并，开始发力中短视频。15年前，时长20分钟的网络短片《一个馒头》引发的血案爆红，下载量击败电影《无极》。2016年，自称一个集美貌与才华于一身的女子，将三分钟短视频的价值推到了互联网的另一个极端。直到2017年15秒的短视频爆发，当把时间线拉长，去看十几年间多条视频赛道的创新、反复和终局，有一件事一直绕不过去，不论新旧，内容需求与创作两端全链条的效率竞争，也是对优质供应链资源的竞争。已加入其中的玩家们，在中视频这场大冒险中，各自的优劣如何？中视频的长期竞争力是什么？长与短，15分钟的新秩序。中视频并非新物种，中信证券的研报整理并总结了短视频与长视频的不同定义。短视频是以 UGC 视频为主，兴起于15秒形式短视频内容，长视频则以剧集、电影、综艺等传统内容形式为主，时长、内容叙事方式是两者区别的关键。短视频能够迅速崛起，从内容端来看，主要受益于 UGC 内容端红利，极低的用户观看门槛，以及对于移动碎片化场景抢先适应，包括移动互联网对于下沉市场的新一轮渗透带来的互联网用户红利。而与短视频概念相对应的是，原有爱奇艺、腾讯视频、优酷等以剧集、电影、综艺等为核心内容组成的平台则被普遍称为长视频。 5G 时代，中视频有望崛起中信证券。中视频到底是什么？中视频是基于抖音、快手短视频和优爱腾长视频提出的视频概念。事实上，各大相关平台中一直存在中视频的创作，但从探究定义和标准，也从未被明确提升到战略位置。活动现场，任立峰从时长、形式和内容生产三方面给出了对中视频的理解。中视频有三方面特征：时长上，中视频主要是一分钟到30分钟的视频内容，在这个时长里，创作人可以完整地讲述一个事情，表达更加连贯、从容，用户也可以获得更大的信息量，加深记忆。生产上，中视频创作人里 PGC 占比更高，这意味着中视频有一定制作门槛，需要创作人投入专门精力。智能手机、4G 的普及叩响了短视频的大门， 5G 的到来成为中视频的底层技术支撑。2020中国网络视听发展研究报告显示，截至今年6月，中国网络视听用户规模超过9亿，网民使用率超过 95%， 视频已经成为全民创作和消费的内容题材。与此同时，长视频、中视频和短视频的赛道也日益清晰。2019年11月，白岩松在对白节目中提到了他对中短视频的看法。 5G 时代的到来，我认为将要改变短视频的短。 4G 时代，短视频的短是必备的，因为几十秒不卡顿，但是你问问你的骨子里，你只满足于一个特过瘾的事，就30秒、一分钟吗？其实你的需求可能在5分钟到15分钟之间。
但是 5G 时代将要为这种5到15分钟时间的视频不卡顿提供最重要的技术支撑。白岩松这段话中提到了两个问题，一是用户端已经不满足于短平快的15秒刺激，对于专业、垂直、深度内容的需求一直存在。二是 5G 带来了技术支撑，满足中视频的内容输出。示意清晰的原因很简单，技术跟得上，用户需求明显提升，回归与创新，新不平衡下的老需求。2019年4月，抖音向用户全面开放了一分钟视频权限，到2019年8月，15分钟长视频权限宣布未来将逐步开放。